听说您岳家大舅哥在同县任职，不知可否帮我写封书信举荐一下，走走关系？大舅哥，可有不妥？这位小姐姓傅，请先生帮小生看一看，这位小姐的八字疑难否旺不旺？能否助小生科考顺利？没有这个具体时辰，便无法合婚呐。你怕是还没得到人家的允婚，私自掐算的吧？邓秃子，哎，这说的好像是你家小姐吧？赵公子千万别误会，此人乃是一泼皮。我妹妹从未与任何人定过亲啊！你别急呀。听，他约莫是大成5年4月18日生，那一日家里的玉兰花都开了。先生，帮我看一下。这个，哎，算了，先生，要不你先看看吧。公子这鼻子生得好啊，日后啊，定是做大官的料啊！先生，我从小就知道我是做大官的料，日后小生做了大官，定许先生一个铺子。妙哉！告辞。你们是谁？这个大花脸！我是左秀才，我是左秀才呀！我姐姐可是知县家的大奶奶！别打我！还活着。来，多谢赵公子，帮我出了这个恶气。可不是嘛！来，哎，不用倒杯，我干一壶。卓哥，你先前说什么同县？什么我大舅哥呀？什么大舅哥？我不记得。等一下，你以后我就是你大舅哥。你说傅家这一屋子的空心莲藕，也能养出这么个实心眼儿的？哎，要我说，干脆就把这婚成了，骗下来的嫁妆，当年资还捞一嫂子。我警告你啊，咱们说好了只为钱来的，不许跟我骗婚哪下。你就说咱俩现在朝不往夕的，没必要去霍霍好好一个女孩子吧？你说你老大不小了，还不成婚？九爷，我是怕，我要是遇到一个人，就像傅家这样，全家就是成天算计来算计去，什么事都要权衡利弊，计较得失。他出多少嫁妆，我出多少聘女。你说这是姻缘，还是交易啊？
这是地上雪吗？去查一下。九妹妹来了。好人啊！昨天晚上，我跟赵公子狠狠地揍了左俊杰那个登徒子，那赵公子侠义心肠，还替你鸣不平呢。祖母、伯父和伯母被蒙蔽，是因为他们有利可图。那你又是为何被赵灵所诓骗啊？就因为你俩合力打了一架，就成朋友了？我这当然图你有个好归宿了。这赵公子品貌好，出身高，这日后若是遇了事儿了，定能护你周全，乃是乘龙快婿啊！可恨你不是个女子，不然你嫁给他，岂不是两全其美？九小姐为何搬了一株玉兰过来？晚辈对夫人一见倾心，有些家门外的弯弯绕，想不通，实在是不知道该向谁请教。你想问什么？晚辈想问问，这位赵公子，你倒是机敏，知道来问我。坐。严政不仅关乎民生，更关乎军政。派来督办的官员大多位高权重，若盐荒闹成了粮荒，区地方群言欲食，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果然是个骗子。夫人不是说不管傅家的闲事了吗？玉兰实在是好，可原生花盆是个累赘。我当日为一时痛快，让她处境艰难，便点拨她几句，能听进去多少，看她的造化，也算是给她出考题了。小姐，去盐部确认过了，就是顶级尖货，地上雪。全化营的地上雪都被大伯父给收缴了，他怎么还会有？除了钦差，谁还会有地上雪？他就是九尾蛟。洗玫瑰不好使，我要使刀。你又想使刀？跟你说过多少次了啊？行走江湖，会几招保命功夫防身就行了。你手上没有沾过血，以后要是有机会，还是能走正经路子的。啊！我听说盐商冯老四跟九尾蛟有过节，不如咱们将计就计，就说九尾蛟假扮钦差混入傅家，借别人手解决这个骗子。赵公子，我家小姐请您过去，商讨要事。什么事？说是为您筹措银两的事。我家小姐也想为筹款一事出一份力，想请教公子几个问题。姑娘请讲。公子可曾见过1万两白银？要装几个箱子？2个人抬，可搬得动？就是他们俩。这又是哪里的客人呢？你就是江湖上传的九尾蛟，原来是个奶皮子书生。拿去！九爷，咱们怕是挂不敌众啊。跑江湖，跑江湖，会跑才会有江湖。是。
我关窗户了，怎么又开了？这是什么？小姐，地上雪，怎么办？小姐，他要来找我们寻仇了。九小姐疑心高价，奈何富家德不配位，当心登高跌重，愿望落空。登徒子，小姐，他这是什么意思？会不会报复咱们啊？管他什么意思，我们只管尽早抓住人就是了。那这言，去官府报官，重金悬赏他，就说他欲骗取银钱1万两。啊，回来，把欲骗取改为已骗取。赵灵一伙2人混入华营富家，以骗取银钱1万两。凡禀报去向者，富家愿赏100两；捕获者赏1000两啊！以骗取1000两，这么多！让开，让开！这个赵灵是谁呀？敢骗富家？没见过。小姐，您为何要将欲骗取改为已骗取呢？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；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。祖母说过，那些江湖中人以为自己义字当先，可最后却还是逃不过一个利字。这就是人性。大家都是自家兄弟，过来吃。东西不多，9爷先吃。豹哥，你什么时候见过9爷吃独食？来一起吃。2位跟我的时间不长，不知道我还有个规矩，谁给我备的吃食，谁先动筷，这样我才能吃得安心。吃啊！你往菜里下毒！9爷，家法伺候。9爷，我回去吧，9爷。9爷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爱吃红须菜吗？早年间这野菜随处可见，兄弟们全靠它果腹。不过你小子跟我的时间不长，不应该知道我爱吃这菜了。但是为何？偏偏往这汤里下毒？元宝哥，这世上有一种人，只能共苦，不能同甘。同甘？这么多年跟在你身边，竟是担惊受怕了，哪有同甘？你也信了以骗得的鬼话？信了。那5000两，我会补给你。你走吧。这么多年跟着你，就是图财。一言为定。
和大春彪子，先回永宁府。九爷，要一个人留下吗？我原本想着，傅家这1万两，丢了也就丢了。但今天这么一出，我不能就这么算。既然以骗取这3个字已经搁在肩上了，那便不能白担。无论如何，我要把这1万两给取回来。我这里青砖涂瓦，那小姐锦绣高楼；我这里黑衣白袜，那小姐穿红戴绿。我独守空闺，她却可以寻觅良缘，今后夜夜有人陪。我们不都是这院墙里活生生行走的人吗？他们这样对我，就是因为我卑微。可如果我拿捏了他们的命门呢？哎呀，天杀的！你要疯啊！你是个寡妇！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要九姐儿。祖母，眼看九妹妹年岁也大了，我弟弟杰哥打小在眼皮子底下长大，知根知底，人又上进好学，还求祖母能够成全他们2人的婚事。大嫂，这好端端的，这又是闹到哪一出啊？庭云，无论如何也是你的侄女，你怎么舍得呢？弟妹，我这是为了九姐好，我才开的口。已经议了2回了，想攀个2品，余家又看不上你，又找个御史，最后发现是个假的。你难不成真让孩子就这样蹉跎了去？你婆母，无论如何，这门亲事我是不会同意的。也罢，既然弟妹不同意，那不妨问问九姐儿的意思。她现在长大了，什么事儿啊都自己拿主意，免得又在心里打算盘，玩些先斩后奏。单说戳穿赵灵行骗一事，她对婚事不满，那大可以和长辈说，偏偏叫外人闹到家里头，好大的一场笑话。这个家谁做主啊？可那是怪在赵灵，不在九姐儿。祖母，祖母，数学太难熬了，孙媳妇就要熬不住了，总得有点新盼头吧。只要九妹妹能够嫁进左家，无论再熬几年，我保证能给傅家挣下这座牌坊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人是活的，牌坊是死的。难道我好端端一个女儿，还不如一座牌坊吗？弟妹，那咱们家现在不就是靠着牌坊吗？左氏现在这个样子，他要闹出什么事儿来，坏的可不是1座牌坊，是4座。于夫人到。于夫人，这是怎么了？是我来的不是时候。夫人，您来的正是时候，请坐。哎呀，这孩子，昨晚上梦见他那情深缘浅的亡夫了，哭了一场，正在跟我表孝心呢。可怜见的，起来吧。祖母说的是，
王父托梦，他自幼疼爱九妹妹，不想她远嫁，让我务必花心思将人留在身边，还求祖母成全。左家非九妹妹不可。这事儿啊，回头再说吧。你先下去，哭成这样，怎么见客呀？不必麻烦。原来是我来的不是时候，说完话便走。先前我叫人把床挪到西边去，岂料这孩子他睡不惯，我就想着，还是把床挪到东边去吧。太夫人，武太太，我的心思，你们懂吗？于夫人，于家高门显赫，什么样的儿媳妇找不着啊？九妹妹性情乖张，不敬长辈，只有我弟弟不嫌弃她。你怕不是疯了你？一家有女百家求，九小姐福慧双全，一世一家，我是真心诚意的喜欢。太夫人、武太太，若你俩不嫌弃，就找人给我捎个信儿，我立刻写信回京城，把这桩婚事定下来。好，告辞。于夫人，于夫人，伯母，你帮帮我！伯母，你帮帮我！来人呐，把这贱妇丢回祠堂，让她自生自灭。伯母，你帮帮我！伯母，这第4块牌坊，我不要了。现在有了于家这门亲事，可保傅家前途无虞。快，去，全给我封死了！九小姐，下这么大的雨，您来这个地方干嘛？您还是回去吧，九小姐。哎呦，这种污秽的地方不是您该来的，您快回吧。我第1年嫁到你们家的时候，图的是那80两聘礼，并每月3两月钱。我当时就觉得，这个寡妇当得太值了。直到第3年，我熬不住了，我要退婚，要归家，祖母便派人把我弟弟接来陪我，让他入家学。说给他个好前程，我又觉得合算。可是我那弟弟压根儿不是读书的料，到了第5年，眼看他考学无望，我又后悔了。祖母便允诺我，说每年的花神节都让我来主持。说给我个机会露脸解闷儿。我真傻，就这样信了他的话，还真把自己当成傅大奶奶了。可是在这个家里，根本没有一个人能瞧得上我。不然，怎么不舍得给我一个富家的小姐呢？大堂嫂，你也曾把我抱在膝头同我玩耍，可随着你性子逐渐乖僻，便愈发恨我。你的苦难并非是我造成的，为何要盯住我不放呢？漫漫长夜，10年青春，换来的只是傅家家风清正4个字。好在你一亲时，
往你那嫁妆担子上添上一笔。拿我的婚事给你的姻缘铺路，再拿你的婚事给傅家老爷们的官途铺路。你以为祖母真心替你筹谋吗？不过是哄骗着你，乖乖听话罢了。别听他胡说，太夫人向来最疼爱你。他这么说，就是想叫你听了心里难过。可惜就差一点，这天杀的于夫人，就差那么一点，到底还是让那个老东西捞着了。明明我们都是一样的，凭什么你在枝头做玉兰，我却在你脚下做花泥？快点，按住！按住他！你疯了是吧？放开我呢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没事吧？真是一条好狗啊！这么护主，他可随了你的心意，帮你和傅廷浊凑作对。你跟我弟弟又有什么区别呀？你以为事事乖顺、任人摆布就能分得一口肉？别做梦了！在傅家眼里，你胡说什么？只当你是第二个左俊杰，就连你父亲堂堂大儒，到了傅家10来年，也不过是在他嫁妆单子上再添一笔。大哥。拖下去！九小姐，范姑娘，我们还是快回房吧。爱父，起来！别走！别走！快把他拖进去！关上！都给我钉死了！快走吧！林子大了，果真什么鸟都有。大奶奶也不看看她弟弟什么出身，不过家里帮衬罢了，真当自己是主子，还敢高攀我们九小姐。高攀。今天我带了2盆水仙，你见到七少爷，可以送1盆给他。人呢？刚才还在这儿呢。你说，墨香方才骂的是左俊杰，还是我？是九小姐太过分，亏得姑娘还为她挡簪子，她连个忙都不帮。她也觉得我不配吧？旁人都骂我是第2个左俊杰，连她也这么觉得。大爷也太刻苦了些，再晚夫人该担心了。无碍，与范先生论到兴头，洋洋洒洒，不吐不快。这怎么有盆花呀？恐怕是没人要的。我倒觉得雅致。草木多以泥土培植，
它却长在水中，颇有些清雅逸趣。换个器具，带回去养着吧。是。哎，等等，干嘛呢你们？回大爷，夫人特地请傅家的人将虫挪回了东边。从东挪到西，又从西挪到东，我竟连自己的床铺都做不了主。雅克，你还好吗？你的那盆水仙，我未曾帮你赠与七哥。我祖母的脾气你也知道，她很看重门第规矩。我怕贸然出手会弄巧成拙。你会错意了，庭云。我从未有过这意思。承蒙傅家关照多年，那盆水仙只是寻常人情赠礼罢了。我从未赠与七少爷一人，更无借花传情之说。范先生啊，学生有一题，不知当作何解，还请老师赐教。何题？都说百善孝为先，做儿子的理当事事听从母亲指教。可假使有一件事，儿子就是想忤逆母亲，是否就是不孝呢？当分具体何事，小事不走挂齿。是婚姻大事。若母亲挑选的媳妇，儿子就是不喜欢呢？雅克，嗯，若是将来我为你挑中的夫婿不得你心意，该作何结？父亲替我选中了谁？为父只是打个比方，是一个学生向我求问。这倒好解。吕后命儿子汉惠帝迎娶自己的外甥女张嫣，此后汉惠帝独宠一宫女，郁郁早逝。汉惠帝并非厌弃那张嫣，只是厌弃其母罢了。难怪，他问的不是姻缘，问的是孝道。唉，这种事就像外人道，也不知是哪家公子。还能有谁？眼下被议亲的，不就那一位？难不成是于公子？庭云取悦了夫人，反倒冷落了公子。先生，不过是我随手培育的，公子不必看得如此仔细。冒犯姑娘了。无妨。本来是给父亲送饭，放下就走。公子也是爱花之人。倒不算是，只是正巧，前些日子捡了一本，也是以此法配制。该不会是我们姑娘的花吧？整个花营用水栽花的，除了我们姑娘，再无二人。公子若是喜欢，便收下，好好养护。姑娘，水仙可是您的闺名。见过夫人，花神节
承蒙夫人垂爱，赠我温润玉镯，雅客无以为报，细细缝制香囊一枚，还望夫人不嫌粗陋。听闻范姑娘擅长园艺，今日请姑娘来，就是想请教一二，这水仙适合养在哪里？水仙不喜过长日照，盆水要静，否则容易烂根。这盆水的确要静，正如人心要纯。愿姑娘如这水仙，独自芬芳不自美。范姑娘，你认为呢？水仙浇灌，怕是不适合我们余家。姑娘还是带回去好生自己养护吧。我送你的镯子是块好料，姑娘也不用想着回礼。这样的稀罕物件，等你寻来，怕是我儿子都要高中了。是于夫人有眼无珠，识不出小姐在香囊上下的功夫。你说，天云的簪子调惯了灯芯，却从未变色，而我的簪子却是这样。真金不怕火炼，九小姐用的是金簪吧？对，银子天生比金子低贱，难怪傅家大奶奶说世道不公。天云生来就是金子，而我是银子，若不通过婚嫁改变出身，都换不来人正眼看我。过几天有场诗会，我与傅太夫人已经约定，让你跟九小姐相看，到时候你就选这首作为魁首，2个魁首凑成一对，不失为一桩美谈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是让人把你送走了吗？这不是放心不下你一个人吗？就半路偷跑回来了。谁放心不下谁啊？我多大你多大？行了，就干完这一票。一会儿这里有场诗会。香炉呢？在那儿呢，快拿来。哎，小姐别松开，等于公子走近，你就往他身上一扬。见过于夫人、傅太夫人。小姐今日只要一出现在诗会上，必定百花都黯然失色。别说是于公子了，就是再好的人家也配的。不许胡说！哎呦！哪来的小丫头片子？没长眼睛吗？哎呀，算了。别出声！我来同九小姐谈笔生意。小姐，傅家欠我1万两银子，不如九小姐行行好，帮我筹齐了。先前不是挺厉害的？
要解就解我吧。我与小姐主仆齐身，她定不会弃我于不顾，一定会拿钱赎我的。她就是个丫头，值不了这些钱。小姐，你把我留在这儿，让她去筹钱。少在这跟我耍花枪！我现在就要这些银票，立刻。雨薇，奴婢这就去筹钱，只一样，求壮士千万别声张。眼前小姐正在疫情，若被人发现和万难共处一室，小姐一辈子就毁了。那就要看你们钱多久能筹来。小姐，太夫人会放咱们出去的吧？我若落实了通奸的罪名，傅家门前那3座贞节牌坊全都要倒，事关傅家生命，没那么容易。祖上有过牌坊的，和现在家里有人正在守的，都过来讨说法了。九小姐的事儿，怕是尽早得拿个主意了。这孩子能不能活，就看夫人你的。过往像一片落叶擦身，随行脚步却为你停顿。将浮尘炼成不悔的记忆，刻在年轮。多想留一颗，却不能。这身世旁难舍眼眶成泪痕，老如肝肠积损，却默认封存。失手的余温，偏要我们信以为真，一诺一生此去人闻。人海有一瞬与你相认，无声却照亮我这半生，将沉默写成不言的情深，藏于方寸，从此再无人知。